术士就要顺势而为。诸葛卿，我没有半点侮辱你的意思。这话我只说一次，回去吧。诸葛卿，这对你来说是最好的结果。半半拉拉小道明也，胸无大志爱咧，少来打听那有的没的，翻你个底儿掉先朝天。顺天下事，逆天下事，红山勿扰，方为术士。人间不如意，随了谁的心，但求无愧，自在随心。长命长尽，长情尽灵，凡人本就有余其轻。祖师在上，弟子烦心，不如龙虎举步的长青江。天地匆匆，惊鸿而过，路有千百个。惶惶无愧，闲云一合，人间红尘过。因时而流，红门乱局，各有各选择。千针看根，困寻离对，定一切深刻。我生无量天尊呐、竟然还弄不到我徒弟的人血，你还有人性吗？大姐，他徒嫌真跟我没关系啊，你们得讲道理啊！讲什么道理？爱情就是道，爱情就是理。要不全卖了。